好，我叫柳泽培，是广西科技大学到幼师大学交换的学生，同时也在孔子学院实习。下面呢，我就说一说我在孔子学院的实习与感悟。3月14号，我初到孔院时候拍的照片，这是等待张红英老师面试的时候所拍的照片。还记得第一次到孔子学院的时候，带着一丝忐忑和不安，但更多的是期待和新奇。我原来以为面试会非常严肃和紧张，好在张红英老师非常亲切，短短几分钟之内就让我消除了不安和紧张，心情变得非常愉快。在聊天的过程中，我说了我的兴趣爱好以及对对外汉语这个专业的理解。就这样，愉快的孔院实习开始了。这是大会议室，也是我平时上课最多的教室，由我自己做课件并且试讲也是在这个教室里面进行的，当时是由裘逸璇老师为我指导。第一次做完课件后，裘老师在看完课件并没有跟我具体指出哪里要改动，而是让我自己利用这个课件讲了一次课。在讲的过程中，我就发现自己做课件还是有许多不足之处，比方说内容呆板，图片少，不够详实和丰富。在讲的过程中呢，裘老师就针对我的问题对我进行了指导，真的是受益匪浅，思路大开。经过一次修改之后的课件就会丰富了很多。裘老师当时也在幼师用了这个课件跟学生讲课。这是有爱的长城汉语班以及可爱的博雅汉语班，还有在幼师也有一个汉语班，是幼师大学的学生，跟我年纪相仿，我也交到了很多朋友。不只是在教学方面，在生活方面，孔院的老师和学生也给了我很多帮助。老师们会作为前辈给予我，在我迷茫的时候给予我指导和关心。孔院的学生也非常亲切，还会问我在韩国生活的习惯吗？吃住都还习惯吗？让我感受到了像家庭一样的温暖。这是2楼的华夏馆。说实在的，刚到华夏馆的那一刻真的是惊艳了一次，没有想到装潢的那么精致，古风古韵。印象非常深刻的一次是杨老师在华夏馆穿着一身旗袍跟大家讲解茶道，真的是非常有中国的古典美。就这样，我的3个月的实习就结束了。感谢这3个月的实习让我收获了很多，这不是一句套话，而是真真切切地收获到了很多，让我懂得以后如何成为一个优秀的对外汉语老师，以及如何跟学生相处。感谢孔子学院给予了我这个平台，也希望老师们以后身体健康，阖家欢乐，谢谢大家。大家下午好，我是来自广西科技大学的汉语一二一班的张家国，这个是怎么说呢？今年3月14号开始我就在这边实习，我是在这边实习是为了我是这个专业的，我是对外汉语专业的，我们有责任增强自己的文化传播的能力，学习更加优秀和更有效率的汉语的教学方式，也是为我们自己中华民族那种文化传播做贡献。这是来自一次孔院实习的这个目的，我非常感谢院长给我这一次机会让我来到这里实习。我实习的时候不仅学到了很多汉语教学的知识还有经验，还和孔院里的老师加上了朋友。我实习的时候主要听的是夏老师上的初级班的课程，他上课的时候声音就是他的特点就是声音非常大，那个词汇和知识点重复讲解的情况很多，还有就是非常注意纠正学生的发音，他这一点非常值得我学习。而在实习结束的时候，我收获到了汉语中所学到的各种知识，学会了做一名那个合格的教师所具备的条件，比如说夏老师叫我做过一次 PPT， 我虽然花了很多时间但是做的还不是很好，那个图片太多了，他最后也帮我
做了一些改动。还有就是在教学过程中遇到的问题，我知道在夏老师这边 学到了该如何去解决和应对。我在这里学到了知识，我在和韩国朋友进行语言交换学习的时候会经常用到。也非常感谢夏老师教会我很多那种汉语授课的方法。总之我非常感激那个院长给我这次机会，让我在这样轻松愉快的环境里面实习。因为我本身比较内向，所以能来到这边实习也非常感谢大家，谢谢。这是我的指导老师殷静静老师，这个图片是我在殷静静老师的空间找的，这个是网络孔子学院的直播访谈。殷静静老师跟我们班的一个金铁老师。殷静静老师是一个非常沉稳的人，是我非常敬佩的一个女性。她教会我很多如何授课，如何做人。首先是如何做人，在我印象中，老师教给我两句话。第一，我虽然平凡，但是不平庸。什么是平凡？什么是平庸？接着是如何授课。我是一个星期来听两节英老师的课。英老师的课很有特点，首先是充分了解学生的水平后因材施教，其次是重难点突出，第三是对外汉语教学非常注重口语的练习，以及就是他的工作态度十分的认真。在这个过程中我也学到了非常多。在孔子学院我试讲过一次，学生的感想还是可以，但是在幼时对一些能力比较低的学生来说，按照殷老师的这个教学方法，我觉得是非常行得通的。首先是学生的水平非常重要，了解了学生的水平以后就能够因材施教。其次是重难点突出，重难点突出有利于学生对知识的掌握，以及在未来 HSK 考试能够掌握它的重难点。今天讲的大概就这么多吧。最后祝孔院的老师们万事如意，祝我们的孔院越办越好，谢谢。